在立国中每年拢会为三年级的学生举办成年礼，以往的传统是予囡仔骑卡拉车踅西丽社区，但是因为考虑到疫情，今年是改伫学校来举办跳蚤市场义卖活动。希望这群囡仔经过成年礼的祝福，会当更加的成熟，面对未来的各种挑战。由森林管理员廖秋平来叫金国，要来祝福西丽国中的三年级学生，将要来建立新的阶段。在课业的学习，也才是做人的态度，拢爱靠有大人看路。西丽国中的小朋友们，经过这个成年礼的这个活动之后，应该会更成熟。除了说功课之外，练身体之外，会说好话、存好心、做好事，也期许我们西丽国中的小朋友们，在未来新的一年都能够身体健康，万事如意，学业进步。想要文西鲁国中校园昌隆，谢谢。就是要先知道自己的责任义务，然后再去怎么做会比较好。因为考虑到疫情因素，学校是将往年的骑卡达车西西的新年礼活动改做伫学校举办感恩义卖活动，让因伫这个过程中会当了解感恩珍惜的重要。今年因为疫情的关系在成年礼的部分做了一点改变，我们改成了感恩祈福成年礼，办理呢跳蚤市场，希望借由这个活动的办理，我们能够让学生学习到惜物爱物同时呢，在这一个活动结束后所得的这个盈利然后呢捐给了慈善团体。校方也希望培养学生感恩的心，以及愿意付出的精神，让学生知影家己慢慢有能力，就爱来帮助别人，让这个社会更加好。可能你原本还是那个比较幼稚一点，然后经过这个成年的洗礼之后，可能就是会有另外一种心态上的转变。压力是一定有的，可是就要看怎么去适当的分配这些压力啊。能够借由活动里面学到这一个感恩惜福的态度，然后落实到呢生活中以自己呢绵薄之力以自己一己之力能够呢让这个社会更加的温暖，同时呢在生活当中也例行呢三好做好事、存好心、说好话这样子的生活态度。得到大家祝福和鼓励，相信学生会更加诚实面对未来的各种挑战。记者柯恩信采访报道。